日本东京代官山美食，日本网友超必推，不然就要排队了。从代官山站步行4到5分钟，位于东京涩谷区的美食。在日本有3间店，外观跟内装都是红色系的美式风格。店内采用无现金支付。我去的时候日本超热的，室外就先不要了。店里的特色就是和牛汉堡。 主要会有3种尺寸可以选择，也有薯条等配餐。我点的是松的和牛汉堡，还有薯条。那么热一定要点姜汁汽水，薯条有附蘸酱，味道就是番茄酱。采用美式的做法，使用100%的和牛制成，吃起来非常多汁。烘烤过的面包，奶油的焦香气味，口感柔软有弹性，一点都不会有觉得负担的感觉。牛肉排搭配大量的蔬菜，平衡了肉的浓郁感，微酸不甜的千岛酱，风味更有层次，一口接着一口停不下来。喜欢我分享美食，记得按赞追踪哦。